貨船長次號的日本船東對於貨船在蘇伊士運河擱淺四日阻礙航運致歉。在美國佐治亞州警察在亞特蘭大星期三下午拘捕一名攜帶槍支進入超市的男子，在被捕前未有他使用了槍械的報告。東京奧運聖火傳遞星期四啟動，在日本進行為期121日的接力，將會在7月23日開幕禮抵達東京。埃塞俄比亞人權委員會指稱，奧納特利亞部隊去年11月在提格雷州殺害了100名平民，可能犯下了反人類罪。冰岛当局星期三设置观测站，监察吕克瓦莱斯半岛火山附近的熔岩流动的情况。